的水还有这么多的用处，你知道吗？空调流出来的水呀，我想95%的人都不知道它有何用。今天我在互联网上刷到了这个关于空调冷凝水用处的视频，这不看不知道，一看还真奇妙。如果您重视这生活当中这小小细节的话，要把这个视频看完，对您可能有所启发。现在的空调啊，基本上我们每个家庭都有。这空调的主要用处呢，就是夏天制冷降温。黄河以南地区夏天用的时间比较长，大致2个月左右，北方相对短一些，大致1个月左右。有人统计过，1.5匹的空调1个小时大致产生1公升的冷凝水。如果能够把这些冷凝水收集起来的话，它的价值一定比你想象的大得多呢。它到底有什么价值呢？您先别急，请继续往下看。这空调冷凝水的用处大致有以下几点。这第一点就是，首先它可以用来浇花。空调冷凝水就是空气中的水分经过制冷管冷却后凝结而成的水。这种冷凝水属于中性水，这中性水对一般植物都有好处，尤其是对土壤，它能够起到疏松土壤的作用。由于制冷管可能有细菌，在使用冷凝水时，加入0.1%的高锰酸钾最佳，既可杀死水中的细菌，又在水中添加了植物最喜欢的钾元素，使花卉更好的茁壮成长。这第二点就是可以用来烫衣服。我们家里经常使用的电熨斗都是添加自来水，使用久了呢，内部会出现水垢和霉变、碎胎等问题，处理起来很难清理。而且使用空调冷凝水呢，就完全避免了这些问题。这第三点就是可以用来养鱼。使用空调冷凝水养鱼时，加入1%的高锰酸钾，这样的水质更适合各类鱼类的生长，为鱼类创造了更好的生存空间。过去使用自来水养鱼，这自来水中的一些成分会破坏鱼身体表面分泌的粘性物质，失去了粘性物质保护的鱼类就会显现出体内电解质失调的问题，身体外表就会腐烂，也会出现缺氧而窒息死亡。改用空调冷凝水养鱼，就避免了这些问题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这第四点就是，除去饮用水以外的生活用水，这空调冷凝水来自空调制冷管，这制冷管的环境会滋生很多的细菌，达不到纯净水的标准要求，所以不能作为饮用水。像拖地使用空调冷凝水就是最佳选择，不但没有难闻的气味，而且还很干净。如果用来冲马桶的话，就有点大材小用了。屏幕前的朋友，今天我讲的这个空调流出来的水还有很多用处，你知道吗？的话题视频内容，你的感觉如何呢？这空调冷凝水还有其他用处吗？请在评论区留言。水是宝贵的，让我们大家共同为节约每一滴水而努力吧。谢谢观看，再见。